来新闻大白话，我们来看呢，现在美国因为政府关门了嘛，11天哦，已经让美军说恐怕要陷入到了这个很危急的时刻了，因为要断炊了。那现在五角大厦就打算说动用80亿美元的研发经费，赶快应急。那川普也保证说呢，要让军队可以如期的领薪水。五角大厦的官员说，他们预计这80亿美元啊，会原本是用于研发啊、测试啊、评估哦。可是你现在看起来呢，你就是钱不够啊，因为你政府也没有办法好好的运作啊，这样东墙补西墙的方式哦，恐怕呢还是会有一些困难的。那差距呢也说，是不是也因此这样呢，在这个武器啊、战备呢的力量呢，也会跟中国差距越来越大呢？好，我们来看呢，这是巨大西洋理事会哦，就说极音速能力特别工作小组当中有一个报告显示呢，极音速武器哦已经凸显出现代战争的最大转变了。但是呢，对于传统的西方，他们有这个军事优势来讲呢，也带来一些威胁，所以美国现在也陷入了战略的劣势的。那反观说到中国大陆的军武实力啊，看起来是持续增加，尤其是现在发现了很多黑科技哦。刚刚我们在广告时间，大家讨论非常的热烈，因为你看，光是呢这个中国的军队哦，说在南海啊，他们竟然就诱骗了一架外国的间谍飞机哦，不知道是哪里来间谍飞机，但是呢，反正就说呢，这个电子战系统能够模拟300公里以外的超大型船舰的雷达讯号哦。另外还有是呢，这个歼16的巡逻画面现在也曝光了，说他们在黄岩岛的周边来进行巡逻警戒哦。那其实呢，这个歼16啊，就是我们在画面中您看到的这一个哦，它这巡逻的画面呢，是说它是因为空中的一个小型武器库，因为呢它有12个武器的外挂点，所以不只是能够制空，还能够对地啊、对海啊进行精准的打击，所以由它来负责巡逻，看起来是更事半功倍。而且呢，还说它被外界称作叫做炸弹卡车哦，光是名字一听就非常响亮吧。好，另外呢是还有中国呢也说造出了大量的无人作战装备，包含了大家很好奇的，像是呢这个单兵飞行装甲，这是全球的第一款哦，你在我们画面上看到哦，那它可以让人呢穿上去之后哦，迅速的就飞起来了，好像是以前是想要哆啦 A 梦才有那个竹蜻蜓哦，现在你穿这个盔甲之后呢，你也可以在空中飞。那他说这也可以成为是一个在战场当中兵力调配来讲也会更加方便呢，因为这样就更加有机动性了。那另外呢，还有一款呢是直接透过脑波就可以控制的无人机。说呢，你看这个人，他受试者他站在这边而已，他远远的距离就可以透过他的脑中的意念哦，想说，要这个无人机飞左飞右，然后越过什么呢，都可以来自由的前进哦。好，那他当然就是可以回避障碍物啊，同时呢，透过这样的无人机呢，就能够监测敌情了。我觉得大家看了非常的新奇，也很好奇说，到底是不是真的在战略上这么好用？好，那当然我们除了这个战略之外，我们看中俄朝现在看起来要持续的结盟。那李强呢，他参加了朝鲜劳动党的80周年庆典哦。中国官方就说，双方边境的包含陆运啊、邮政啊这些都已经恢复了。近期更传出有中国货机飞到了平壤的消息了。那北韩呢也持续的秀肌肉，我们看北韩呢首都就展示了这个火星20的新型洲际弹道飞弹呢，专家就分析说，这样的飞弹呢，理论上不仅可以打击到美国本土哦，更可以具备多枚核弹头的这个搭载能力哦。好，所以呢，这南韩的韩国防卫网哦，就提到说，他也怀疑俄罗斯是不是协助了北韩开发这个火星20，更指出说呢，因为它跟俄罗斯的白杨 M 洲际飞弹是有一些雷同的地方的。好，那另外是俄罗斯方面呢，苏75一直是他们研发第2款隐身战机嘛，那它也号称说有多用途，而且低成本，还有单引擎这些特点哦，也被说这就是跟美制的 F-35可以互别苗头。好，那另外同时呢，我们看到在美日印澳的这个结盟上呢，似乎出
出现了缺了一个角呢？因为印度呢，他们在他们的女神节期间呢，就把川普竟然变成是一个恶魔的雕像了。好，而且这个虽然说它只是一个雕像啊，但你看起来它就是一个讽刺意味十足嘛。而且呢，当地居民呢非常的不满他们呢就开始在这个雕像上动手那也形容说呢，这个川普对于印度的强硬政策啊，它就是现代版的恶魔，所以在女神节当中呢也会出现好，还有另外是呢，我们看到印度的企业呢现在也保证说，我们的稀土绝对不会流入美国，而且呢，因为现在中方不是说呢要对于美国的这个稀土有所管制吗？那印度现在就挂这个保证他说我们不会呢转口到美国，为的就是要换取中方恢复对于印度的稀土出口只是目前为止呢，莫迪政府是还没有同意这样子的要求的。好，那另外是呢，我们看到在日本的方面呢，广岛市长和长崎市长呢，就向川普发出了请求书，内容就说呢，希望他可以访问这个被爆地，那亲身感受一下核武器带来的多不人道的一个后果。还有就是日经呢也提到说，现在立宪民主党统一支持国民民主党的党首席，他们现在呢就说要整合在野阵营的力量，要挑战自民党的长期执政地位了。那当然呢，就是要阻止高市早苗成功当选首相所以现在安倍抗中的这个战略呢，未来在这个在野党的整合之下呢，是不是代表说根本就没有办法延续了呢？好，介大使怎么看说美国现在这个连研发费都要挪用了所以整个在军武的实力上会不会差距也越来越大？对，美国现在这个政府，联邦政府关闭最主要就是联邦政府的人员的薪水的问题。那本来就是川普政府还说，我们可以撑我们这个他叫他的财政部次长接受访的时候，他说我们会区分哪一些人是属于怎么样主要的人员，其他是不主要的。他意思就是说，主要人员他的薪水先不会动，那不主要的人员呢，他的薪水会先被砍。那他那个，我记得他那个时候在1个礼拜接受访问的时候，他说军方的人只要穿这个军服的人，不需要担心他们的这个薪水。那可是川普昨天在他的那个 True Social 那个社群网站，他有写篇文章，他先骂这个民主党，他说那个在这个 Schumer 也就是民主党的这个参院领袖不断的坚持下，我们很可能到10月15号这个军队的这个心想就会出问题了。所以川普这个政权的一个问题就是讲话前后不一，讲过的话很快就被自己的这个作为另外一句话又把它推翻了。所以你要真正去长期看川普这个政权你就发觉他所有的话都是什么权宜之计，随时都会变。那长期来就是说他没有诚信，讲了话以后就没有诚信，一切好像都在跟人家在讨价还价，永远在一个什么谈判的状态当中我今天要这个价到时候你要配合一点，我又怎么样，我又给你价码又低一点。那现在川普主要把这一场这个联邦政府的这个shutdown它是当做一个跟民主党斗争跟谈判的筹码，所以呢他现在又说可能会如何如何。当然80亿美元对美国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军事研发基地研发经费其实并不是太大，而且美国尤其在这个新武器的研发上面基本上它都是委外委给哪些？委洛克希德马丁、雷神、波音，他们都拿到大笔的美国政府国防部给他们的这些研发经费。那这些公司说实话他们自己本身的财力独立性也很够，所以对美国政府的这个军方的研发机会会不会造成立即的危险？可能不是那么大那这一次就是说美国政府联邦政府的这个关闭到底会延续多久？那过去这个几年下来其实美国联邦政府的这个关闭有的时候2天就结束了，3天就结束，5天就结束了，1个礼拜结束。可是呢，有一次最长的，最近几年最长的一次，就川普1.0的时候，超过30天所以川普是很能耗的。那这一次美国联邦政府这个关闭到目前为止，民主跟共和党还没有坐下来谈判，还在互相指责阶段。
所以呢，我看从川普的角度上来看，就准备再耗吧。那么耗到什么？耗到他把这些他想要开除的这些联邦雇员都把他赶出政府以后啊，目的达到了，我想他就会坐下来跟民主党认真的谈判了。来，李将军。我给各位看一张这个歼16这个飞机的照片哈，这张照片大家特别注意一下，其实有点模糊，为什么呢？是这个美国他们的记者哈在 P3反潜机上面拍过去的，然后这张照片大家注意到哈，它就是歼16，那这边特别注意到就是它应该是双座，但是它后座来讲那个位置是空的，如果说看得出来的话，位置是空的，那后座来讲按理说是武器操作官，那这架飞机是不是没带武器啊？不是。它不但有带武器，还是 PD-15，它还亮肚子给这个 P3反潜机看哈。这个故事要从什么时候开始说起？我觉得从这个上个礼拜，这个大陆他们央视突然发布一则新闻，说有一个西部战区有一个歼16的飞行员叫李超哦，他去拦截 F-22的战机哦，那段新闻发出来，然后他说锁定对方2次，然后上个礼拜，那我们前2天我们又看到。这个美国的哥伦比亚这个广播公司啊，他就发布他们坐在 P3反潜机上面拍到这一架歼16战机，然后再加上现在歼16战机又到黄岩岛去巡逻。那为什么解放军一直用歼16战机来做区里的首要飞机，而不用它的歼20我认为有几个。第一个来讲的话，歼16它可以飞得很远哈，它的作战半径可以达到1850公里，也就是说，其实包括我们台湾在内了哈，包括东海、包括南海，因为它可以飞到这么远，所以说它去执行这个区里的任务来讲是非常适合的。那第二个来讲的话哈，当然就是它的雷达系统很强哈，大家不要看这架战机。它虽然说是4代半的战机，但是它雷达是有源震控相位雷达，大家可以看一下，它机头很大，机头很大代表什么？它前面的雷达的整片雷达的有源震控相位雷达有将近1公尺直径那么大一片雷达，所以它可以搜索到400公里之外的目标，也可以同时锁定40个目标。那第3个理由就是它有12个挂架是炸弹卡车，它这12个挂架可以挂各型的导弹包括空对空或空对海、空对地各型导弹都可以使用。那当然还有一个原因，我觉得它比歼20来讲成本要低，因为毕竟来讲歼20飞一次来讲的话，它的引申涂料消耗就很多。那这也就是为什么解放军一直每次都是用这个歼16来担任这个任务那主要就是它的性能很强嘛。那反观我刚刚特别强调，就是大家看到为什么后座没有飞行员，那是不是代表说是它后座那边来讲已经不需要武器操作官？那代表它的这个自动化 AI 科技来讲，用在军武上面是更强的。以前来讲，它前面那个是专责飞行，后面那个专责武器的操控。现在来讲的话，是不是一个飞行员他利用 AI 这个自动操控来讲的话，他就不需要用2个飞行员来操作这架飞机？这个也是值得我们台湾特别警惕跟注意的。当然了，有关于这个所谓的这种单人的这种飞行器，我觉得在未来来讲的话，是很适合做反恐作战，因为这恐怖分子他会不晓得你从什么地方冒出来，当然也适合特种渗透作战。比如说我们以前两岸来讲的话，都要用蛙人游过来游过去的，他现在用直接就给你飞过来了。那我想说，对于渗透特种作战来讲的话，更适合这种武器发挥它的这种特殊的专长。对，因为这个武器刚刚我们看了，其实大家都非常的惊讶竟然真的可以产出来，彬哥。对，因为我本来以为这是唬烂的，我们就实事求是查了一下。对，我刚去查了一下，结果他居然网络上还有在卖，一个3000多块人民币，差点要下单的。对，而且它不用侵入你的脑部，它可以直接这样子，就是穿戴在头上，你就可以用意念去操作无人机，这真的太神奇，我好想买，好想去买一个来试试看到底怎么回事啊！那如果连一般的商用产品都出来的话，那他们这种军用的一定是更先进的，所以这个恐怕未来会变成战场上一个非常令敌人头痛的问题。你想想看，他可以直接用意念去操纵无人机的话，他就可以做很多很细腻的一些动作，等于他看到哪里就可以做到哪一些动作。这个我觉得这个未来在战场上的用途会非常广泛。那老实讲，台湾真的要赶快急起直追了，因为这一块台湾好像是一片空白。那大陆这几年的军武进展真的是快速到让人家觉得非常讶异。比如说，他最近在南海，他就是用模拟讯号的方式，让你以为他那边出现了一艘船舰，结果这个侦察机跑去发觉根本就被骗。
那大家知道，这看起来好像是个恶作剧，对不对？其实不是，这非常严重。为什么？因为以后你想想看，你在战场上，你看了你的雷达，可是你根本不知道哪个是真的，哪个是假的。请问一下，你到底要攻击还是不要攻击？你到底要不要把兵力分配到那边去？你都不知道。所以这个情况其实非常严重。那我们有办法去反制这些东西吗？所以现在除了极音速飞弹之外，中国大陆又新出了这些东西。那美军现在在面对中国大陆的时候，它的优势到底在什么地方？这恐怕是美国要非常头痛。那你也可以看到俄罗斯也出来了。其实俄罗斯这苏75，它本来如果没有发生俄乌战争的话，它2024年就要出来。但现在因为它把经费大部分都用在俄乌战争上面，所以它这个苏75的研发就比较迟缓。但是预计可能后年、明年或后年，它可能又会出来。那这个一出来，假设它真的能够达到俄罗斯所宣称的性能的话，这不得了。第一个，它是逆中战机；第二个，它的地位相当于在中国大陆的歼35，而且它造价出奇的便宜，只要3000万美金的，吓死人。现在逆中战机随便都要1亿美金以上，那它居然只要3000万美金，这么低的价钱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它可以跟俄罗斯现有的这个苏57做高低配，对，也就是它可以大量生产。那这一旦大量生产的话，那这个就非常令人头痛。所以我觉得这都是美国恐怕现在非常伤脑筋的事情。但是我觉得最奇怪的就是美国人，你明明希望透过所谓的印太战略去想办法去包围中国大陆，可是呢，你偏偏要去找印度的麻烦，去跟他课重税，然后搞得印度人现在非常不开心。那当然啦，你说印度这些厂商想要绕过这个稀土的限制，中国大陆也未必会相信。可是你自己要弄印太战略，结果又去搞印度人，这不是完全违背自己的整个战略大方向吗？所以有时候真的搞不清楚美国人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对，因为其实这个当然是很多大家也想要好奇哦，到底在干嘛呢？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闻大白话来看，是阿根廷总统呢在访问美国的前夕啊，结果现在贝森特就暗示说，下周2呢，因为他要来嘛，那他曾经致力于把中国赶出去哦，这个举动就引发了中国的反弹了。好，我们看中国驻阿根廷大使馆呢就发出声明说呢，这是一个挑拨性的言论哦，还说这代表什么，暴露了美方一些人根深蒂固的冷战和对抗思维，这叫做霸权霸凌的行为哦，昭然若揭，大家都可以明显的看到。好，那所以耿爽呢在联大的发言呢，他就提出了12个反对，那我们就列了几个，说呢，他的耿爽要说要向霸权说不，包含像是反对唯我独尊啊，以及呢绕过安理会滥施制裁，还有呢就是动辄就毁约退群，然后甚至是呢撤资断供、出尔反尔。虽然他没有说是谁，但是大家都知道讲的就是谁了，那当然就是美国嘛。好，但是现在呢，这个以巴终于是停火了，川普自然是把这件事情当做一个他的这个功劳。我们看到呢，哈马斯在释放人质的时间已经倒数阶段了，有成千上万的以色列人在周6晚间呢，他们就举行了盛大的集会哦，当中呢很多人哦都高举了这个感谢川普总统这样子的牌子哦。好，你可以看到就是在画面上呢，是他们在特拉维夫的广场哦举行的这场集会哦。那美国呢，现在这个中东特使啊魏科夫，还有现在在讲话，这是美国总统川普的女儿伊凡卡呢，同时也在场发表演说。那川普呢，接下来甚至还说要亲自到埃及为加萨停火来举办庆祝大会，目标就是让全世界知道这是我的贡献哦。而且呢，这一次川普还向伊朗发出了邀请函。那伊朗外长呢就说，对于以色列会遵守吗？他是没信心的。那他说过去呢，以色列就曾经多次违反了停火的协议哦。至于中国大陆方面呢，王毅也说，加萨的人道灾难啊，已经是21世纪的污点了。好，所以川普现在当然呢认为说他是最有功劳的嘛，可是问题他没有得到诺贝尔和平奖啊，所以是不是很生气呢？他随即就宣布说，11月1号开始要对中国的商品全面加征100%的关税。当然，全球金融市场也掀起了剧烈的震荡哦。那过去呢，甚至呢有人就说，24小时内有164万人被爆仓了。他说这是币圈
天啊，史上最黑暗的一天，连我们大家很熟悉的麻吉大哥呢，他可能也是受灾户了，因为呢，这个以太币的仓位啊，也被强制清算了，损失高达16亿7千万台币哦。好，那到底是不是有人在背后搞鬼呢？因为呢，川普才暗示说会对中国祭出大规模新关税哦，没有想到1个小时之后，他就宣布了100%的关税，那市场当然就崩盘。可是呢，崩盘的前30分钟哦，却有一个人呢加倍空单哦，就现在获利大约是2亿美元。那突然开空单，这是不是有涉及到所谓的内线交易吗？好，介大使怎么看说？当然现在呢，反对美国的霸权，贝森特再度被打脸。对，当然美国政府基本上它的长期政策就是要压抑中国大陆的成长啦，压抑中国的崛起。事实上，川普从他的1.0开始就已经展开了这一场对中国的一场长期的一个怎么样对抗，甚至一场长期的经贸战争，而且涵盖面非常的广。所以，任何川普政府对中国大陆的这种措施的一种妥协啊，都只能看作是短暂性的啊、战术性的跟阶段性的。只要应该说啊，美国有一席尚存的话，他就会跟中国大陆啊这个周旋。所以呢，这个就要看美国国内的情势，美国在国际情势的发展。不过长远看的话，过去一段时间，很多美国的学者都在讲说，因为美国剩下的时间不多了，美国现在举国有个共识，就是说必须要抑制中国大陆超越美国。然后美国所剩时间已经不多了。3年前有本书说美国只剩下10年，如果照那本书的写法的话，它目前只剩下7年了。如果这7年中国大陆不能够美国不能够有效的压制中国大陆崛起的话，那美国就变成这个星球上的第2名的角色，就不是怎么样第1名了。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我们可以预期的就是说，美国跟中国大陆之间大概是这个斗争关系远大于合作关系，这是未来的一个常态了。当然，就是说美国对于强劲的对手，他通常都是希望都是打群架，他不会怎么样，这个1对1的，他都是打群架。所以你看，川普任何时候他都在怎么样，他都在拉帮结派。这次在中东，你看他就要拉很多的国家跟他一起站在一起这跟中国大陆的打法不太一样。中国大陆都是怎么样？基本上用自己一己的力量能够先达到自己在力量上的怎么样足够的抵抗力量，再去找别的人一起来。因为可能是盟友都不可靠吧？真的要在任何严重的这种斗争里面甚至战争里面最可靠的应该是自己。所以常常有人说，美国搞了这么多这些盟友签了这么约，到真正打仗的时候会管用吗？这个是一个很大的问号了。那你可以看出，现在美中之间在这个双方高层官员的彼此的怎样放话，互相怎么样，互相批评的这个程度官阶都越来越高。那这里面我觉得比较要注意的就是说，美国很可能会运用什么？他的代理人来出手，他自己不会出手。那这个代理人的话，我们都可想而知了。我们台湾也是他的这个头号前几名的代理人，所以我常常看到这个美中关系一冲突越来越升高，我就觉得说我们台湾要提高警觉，因为美国很可能会把我们推出去。那是不是要被美国推到前面呢？这个看我们台湾人的有没有这个智慧，有没有这个警觉，有没有这个认识。那这一次就变成就是说，这个以阿之间的以色列跟哈马斯之间的停火，很多人都不会抱有太多的怎么样乐观的态度，是因为它都是一个阶段一个阶段一个阶段，每一个阶段都会有很多的问题。昨天吧，它的合约都出来了版本都出来，我看了很多专家的分析，就是说很脆弱，这个中间在交接在撤兵的时候都很容易就擦枪走火，然后战争又全面爆发。所以我觉得大陆有一句话复杂的事情没有简单的解决办法。我们就看看这个以色列是不是这个加萨走廊真的由川普来讲，
它解决了一个人类3000年来都没有办法解决的问题，我们就拭目以待。对，厉将军有信心吗？当然没有信心了。不过我先讲一下川普这个币圈这件事情哈，这个在昨天币圈惨崩了，总共有165万人爆仓哦，蒸发了有5900亿。那我认为说是这又是川普在那边内线交易开始在炒作，除了炒作股市之外，他还炒作这个比特币哈这些币值。为什么？大家记不记得在第一次所谓4月1号那天解放日那天哈，他一宣布完之后，然后对各国实施对等关税的制裁，然后这个各国的股市崩下，美国自己股市崩下来以后，后来他又说给大家90天的缓冲期，那股市又上来。大家记不记得那时候川普曾经跟着很多个那种在这个华尔街的富豪讲说，哎，你们他赚了多少，他赚了多少，他赚了多少。我那一幕我历历如目，还在这个眼前哦。那会不会是这一波来讲，川普又在干这件事情？所以我觉得，如果说一个美国总统他在操纵整个经济圈，包括股市，包括到加密货币的操作来讲的话，真的是会让全世界来唾弃。那之所以说是以色列跟加沙这次停火，我的看法也认为说是非常的脆弱，因为目前来讲，我认为说有几个原因会让这次停火暂时可以达成哈。那当然可以暂时达成，让这个巴勒斯坦的老百姓在这段时间可以获得一点喘息。但是我觉得主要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我觉得以色列是不是基于这个想要帮这个川普拿到诺贝尔和平奖哈，他就答应了一些停火的条件，让这个火暂时可以停下来。因为主动权在以色列嘛，以色列不打就停火了嘛。那以色列不打原因是因为要让川普得诺贝尔和平奖，我觉得这个可能性不能排除。第二个原因，我觉得是以色列跟美国打不动了。为什么以色列跟美国打不动了？这次来讲的话，川普说要拿诺贝尔和平奖，其实是让人家觉得很没办法接受的事情。你知道美国光以色列他提供给以色列多少钱的武器吗？217亿哈，这已经是这个媒体都已经报道出来。你美国给了217亿美金，然后让这些美金残杀了加沙地区的有6万多的这种就无辜的平民妇孺老百姓，残杀6万多人。我算了一下哈，美国平均36万美金杀一个巴勒斯坦人。如果说你拿217亿去除，但是不要小看这217亿哦。但美国一艘福特级航空母舰也不过才130亿美金哦，所以它这个钱你看有多大？那以色列自己来讲，花费就更多。所以我觉得第二个原因可能是美国跟以色列来讲的话，它在这方面来讲渐渐已经空虚，尤其是以色列现在来讲，跟美国遭受到全世界的孤立跟唾弃哈。我们看到联合国已经有160几个国家认同2国论。我觉得第三个原因当然是哈马斯可能也打不动了，然后这个经过这么2年的打下来讲的话，哈马斯伤亡也很惨重。但是这场战争是不是就此可以获得和平？我觉得并不是那么容易。我个人来讲也并不那么乐观看待。来，彬哥，我觉得贝森这很有趣啊。就是你现在去挑拨中国大陆跟阿根廷之间是没有意义的。为什么没有意义？因为阿根廷总统米莱伊本来是倾向美国，他非常讨厌中国大陆的，他本来想向你一面倒，结果他这样做了之后，你美国没有给他任何 feedback， 没有给他任何帮助，他到时候不得已，他要存活下去，他只好找中国大陆帮忙。那中国大陆帮了他忙，所以让他能够撑到现在。那你美国其实要阿根廷回头也很简单，你给他钱啊，你帮助他。那你美国不肯帮他忙，然后又在那边酸言酸语，请问一下有什么意义呢？所以我觉得美国现在好像只剩下一张嘴。过去的美国其实是棒子跟胡萝卜，我又有棒子，你不听我就教训你，可是呢，我又给你胡萝卜满足你。可是现在的美国只剩下棒子，没有胡萝卜了。那你觉得有多少国家还会听你的话呢？那以色列跟这个哈马斯中间到底能不能达到最终的和平？其实我想多数人都会相对悲观。为什么？他们之前其实今年初的时候，他们也曾经停火过，可是后来为什么没多久又打起来？因为很简单嘛，彼此的矛盾没有办法解嘛。你说真的大家彼此人质交换一下，这个地方重新恢复和平，以色列就退出去，你觉得有这么简单的事吗？以色列会这么听话吗？因为以色列的目的大家都非常清楚，他就是要占据整个加萨走廊，不达到这个目的，他不会停下来的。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哈马斯如果全面接受了之前所谓的20点和平协议，那哈马斯等于就是从此消失了。那哈马斯会愿意吗？也不可能会愿意嘛。所以双方有根本性的问题存在的时候，你说这个
和平要出现，我个人认为是极度困难的啦。那当然，我们希望和平，可是整个大局势看起来，即使短暂的大家停火了一阵子，可能不久之后又要重新开打，这是比较无奈的一个办法。可是问题是，川普在干嘛？川普其实我觉得他很明显就是在炒股票。现在美军的这个薪水都还没有着落，川普是不是就在乱花钱呢？现在政府关门11天美军恐怕断炊。五角大厦现在拟动用80亿的美元来研发经费来先做应急了。好，现在您进入了第11天停摆了。现在川普下令动用一切可用的资金，先确保军队能够如期来领薪。那现在五角大厦的官员就说了，如果停摆到了15天之后，那不得了了，将动用到原本要用于研发、测试甚至评估的80亿美元的经费，先支付给军人的薪水。那现在呢，川普也下令130万的美军薪水1毛都不能少。好，那问题是你现在川普有没有？你现在缺钱没错，那你现在是不是也在乱花钱现在美媒就爆料川普拟建美版的凯旋门来庆祝美国独立250周年要做类似这样子。可他想问这个要花多少钱？那你现在美国还有另外的钱可以做出来吗？好，这个是美国媒体呢，在这个10月9号发现说，川普你的座位上怎么出现了这个东西？好，一个仿效巴黎凯旋门的模型，以及华府林肯纪念堂的这附近规划图，发现可能跟美国独立250周年有关。好，所以可能会被大家骂乱花钱，不是没有道理。那现在呢，美军会不会惨被超越落后了呢？现在差距日益增大。美国智库警告极音速武器落后俄罗斯跟中国，形成战场上的不对称日益扩大了这些差距。现在俄罗斯在干嘛？正在测试极音速系列，包括匕首，包括耗时，包括先锋。那中国呢，现在已经部署了东风17跟26等系统。美国还正在开发了极音速武器包括长程的极音速武器常规以及即时打击系统。还有空射快速反应的武器，还有极音速的武器巡弋飞弹，这些系统呢都处于目前都还在测试了，或是有限的部署了。所以你落后是不是落后人家太多了？那俄罗斯呢现在亮出了绝杀美制的 F-13或遭遇劲敌现在呢，俄罗斯的工具头国家技术团队呢发布了这张照片。好，这家显示呢，苏75绝杀的原型机停在了停机坪上面，可能要进行试飞，还有之前准备的工作。那外国媒体就分析啦，这个苏75是研发的这些第2款的隐身战机具有多用途、低成本、单引擎的特点。好，所以呢，人家已经发展成这样子了，现在美军是不是要加快脚步了？好，甚至呢还有这个西方的卫星照片拍到中印边境拍到隐形无人机。现在美国媒体也很紧张说玩得不得了美军落后拍到了很多攻击型的这个无人机这3架，就外国媒体非常紧张，说美军现在是不是落后这样的情况？现在美国军事专家研判这很可能是为了进行高海拔这个海拔高严酷环境所做的测试，意味着这个已经逐步完成了一些作战能力。那美国媒体呢也对五角大厦呢发出了批评认为现在美军对无人机的保守态度跟解放军形成鲜明的对比认为已经被中国甩在身后了。好，那美军是不是也想欲盖弥彰8个月前碰撞，照理说应该现在修好了，结果呢8个月前碰撞的杜鲁门号呢2月撞成这个样子，到现在还没有修好也修太久了吧那现在呢美军的怎么回应呢？美军是说现在这个预计会在未来12个月内会开始来做整修还要12个月所以还要花非常久的时间。那现在美国跟委内瑞拉关系是不是持续紧张反毒还是侵略呢？美军将设新的联合特遣部队提升拉美反毒行动指挥的层级五角大家说将成立一个特遣部队负责监督拉丁美洲的行动。那美国的防长赫格塞斯就说这支特遣部队目标是要摧毁贩毒集团，遏止毒品危害，而且要保护美国安全。可是大家觉得很奇怪，你这个是在反毒还是在侵略？两国在联合国里面激烈交锋骂得非常激烈现在委内瑞拉致函给联合国说，已经证实而且合理客观的讯息说，美国很可能对委内瑞拉发动武装侵略。好，那甚至他们这个驻联合国大使呢，直接讲说，要求安理会认定美军军事升级已经构成对国际和平的威胁。
那美国的与会代表怎么说？他说：“哎呀，川普总统已经明确指示了，美国将动用全部力量彻底铲除这些毒品集团，美国必须要行使自卫权。”好，那现在呢？人家当然也不是省油灯嘛。现在委内瑞拉东部呢，三州启动了独立200的操演。这个操演呢，旨在保持社会日常的运行呢，避免外部势力的威胁情况之下呢，国家出现了战略性的瘫痪。那现在呢，委内瑞拉总统已经下令说，在全国范围之内进行这样的操演，因应来自帝国主义的各种威胁，所以人家是有准备的，也没在怕你美国了。先请教杨老师怎么看呢？你看，我们这一节讲的都是战争嘛，哈。是，我其实最近在看一本书，英国的很知名的一个学者写的《人类为何战争》。他讲4个理由，资源、信仰、权力、安全，大概这个是大型的区域战争、大战、国家之间的战争、内战或者是冲突。这种都是人类，你看人类的历史就是一部战争史。是，资源现在你看到，当现在中美之间的这个对抗，这是牵扯到权力的问题，大国的权力，而彼此也感受到安全受到威胁。所以当他们在讲国家安全跟利益的时候，不是这个随便讲，美国这么讲，中国也这么讲。是，然后呢，资源更是如此。接下来加一个人口，各位，现在全世界人口80亿。人口越多，冲突越容易发生。还有一个你想象不到的气候。2015年有一个研究，气候平均增加1度，冲突国际之间的冲突会增加11.5%。哦，我要火气上升就对对对，也就是那个决策，然后呢，然后呢，现在又走向民粹主义、民族主义，然后你又看到保护主义、关税高涨，这些都是造成战争。同时那个饼没有越做越大，当过去的全球化跟国际合作在把饼越做越大的时候，大家就相安无事，因为每个人都可以有吃有喝嘛。对。但现在饼没有办法做大的时候，你就在争那个资源。还有一个信仰，在今天可能我们看到不是关键的，可是你看到在中东、在非洲还是影响。那现在你看到，在美国跟中国在武器层面的发展上面，就刚刚讲到了，现在在一些技术上。特殊的技术上，比如说基因素这边提到的，中国已经在技术可以超越美国，但是美国在全世界还是有750个海外的军事基地。是，那这个时候它牵扯到是什么？是它的威望、它的安全、它的权利，所以他当然看到一个挑战的这个中国，就极力要去打压它。但现在已经基本上形成中美两权对抗的多极体系，因为它不是像冷战哦，冷战是零和的，对哦，那现在不太可能零和，因为中美之间即使再怎么对抗，也不可能完全的脱钩断裂哦，因为那等于是自伤这个致死。可是现在在武器层面，除了技术层面之外，中国的制造能力现在就超越美国了。你光讲那个海军，美国的造船业几乎已经要这个被打趴了，而中国的造船业现在正在发展当中。同时，另外呢，还有我们刚刚讲到的稀土，现在讲到了，比如说一架 F-35要用到多少稀土？900磅，哦，各式不同的永久磁铁也好，相关的这些氧化剂也好，等等之类，跟稀土有关的900磅，一艘美国的伯克级的驱逐舰要用到3500磅稀土。一艘维吉尼亚级的核子动力潜舰要用到9200磅，那现在如果中国都给你管制，你怎么办？是，最后讲哈，美国这个门罗主义以前大家记得吗？美国就说，欧洲这个美洲的事务是美国专属的，欧洲国家不要介入。现在美国人开玩笑叫唐罗主义了，也就是 Donald， 因为 Donald Trump 嘛，因为 Don 以前 Monroe 就变成 Donald。所以呢，唐罗主义，它从格陵兰、加拿大、墨西哥湾到巴拿马，现在委内瑞拉很清楚，它要美国完全主导。这里面针对的一个是石油，也许有反毒，我不知道，但是呢，针对的还是中国在这边的经济跟地缘政治的影响力。他想要把中国在这里的投资、经济、贸易、矿产的通通要扫除。可是你相对的美国提供什么呢？
美国提供什么？把移民还给你，然后呢，把这个船来去威吓你。是，所以呢，其实现在拉美地区反美的气氛越来越浓。是，好，请教左教授怎么看呢？好，首先我们看到这个关于美国在这个极音速飞弹上落后于中国大陆跟俄国的这件事情哈，其实这个报告是一个一个小组写的，那这个领衔人是美国前任的这个空军部长跟海军部长，所以是很有分量的这个专家。是，那他写的这个当然讲的就是什么呢？他也不是说美国的技术落后于中俄，他讲的是说美国的制造能力是落后于中俄。那这个差别在哪里呢？就是说，其实美国现在可以制造，但是制造的速度太慢，它的成本太高。他说一颗飞弹要1500万到3000万美金哦。那因为这当然也是美国这几十年来所累积的它的一种的军工文化，就是他重视科技的创新性，他强调要走在最尖端的这个科技，但是呢，它的成本是非常惊人的，所以他没有办法大量制造。可是，在未来的战场上，他可能需要的是你有足够的数量去威吓，甚至是去消灭对方，而不是你单一的这个飞弹有技术有多尖端。所以这个当然就是他要点出来的一个问题。但我们也要注意到，美国有时候提出这些关于军事，特别是关于武器的报告，往往是在强调说，要求政府要拨入更多的预算，要争取更多的这个投资所以当然他也有这样子一个目的在背后。但不可否认，他也看到了，就是说中美两大强权在过去在军工产业发展过程里头，他在走的一个不同的路径。那他强调美国是不是要走回来，是要走大量的生产。是要强调，就是说能够更多的在数量上能够跟对手能够相互匹敌。我想这是这个报告最主要所展现的。那当然，他强调的是什么？就是说在未来的战场上，对方可能就是这个 A2AD 就是区域拒止或者是反介入，所以美国需要有足够数量的这个飞弹，而且是要去防止对方的飞弹。这让我们想到赖总统这个在国庆的时候所讲的台湾要发展的这个防空飞弹体系，看起来跟美国有所呼应，但也值得我们去思考说，台湾适不适合有没有能力去扮演这样的一个角色。我们的制造能力，我们特别是发展这种所谓成本与能力相当的系统，我们的条件在哪里？当然最后讲到委内瑞拉，因为现在美国部署大量的部队在这里，所以现在大家越来越觉得战争是看起来越来越有可能，因为它的部队的数量已经超过了一个反毒的需求。是因为它现在3艘驱逐舰，然后一艘这个核子动力潜艇，还有1万名左右的陆军。但当他说如果用这个来打，要入侵委内瑞拉，大概还不够。委内瑞拉大概是5万到15万的兵力才够。可是问题是，他已经超过了那个反毒所需要，所以的确，我觉得川普是蠢蠢欲动。因此，我觉得这个会是下一个所谓这个川普军事行动的一个引爆点。好，请教舰长。其实这一次美国政府、联邦政府又进入到这个停摆的阶段在我看起来，它的不是因为钱的问题，而是因为他们的政治的斗争。20世纪所有美国这些历任总统里面最严重的一次的停摆是克林顿。曾经发生过2次，加起来总共是27天。可是这个停摆的联邦政府停摆到了川普1.0的时候，他上一次的时候，他一次就破了所有记录，他那一次就是35天，这一次他又上来了。那只要川普一上来，你就知道，就是两党就发生一个激烈的斗争。那斗争了之后，只要国会不赋予你这个权利，你这个行政团队你就不能动这个钱。美国倒不是说缺这个钱，而是他国会就是争执不下。那他这个国会的现在这个党，你可以发现他们越斗士双方越来越激烈，国内的分裂也越来越严重。所以川普的最大的问题是出在他的独断、激烈的手段，然后他的对手也会相当激烈。至于你说这个美国的这个超高音速飞弹我一直觉得非常之奇怪。我们台湾都还有一个雄三是一个超音速，对不对？你们知不知道美国是没有的？美国现在。很早以前他有发展一型后来放弃了，我不知道为什么原因放弃。他最近又重新这个开始在研发，最近试射了一次。那试射的你就发觉他的那个水准水平大概跟我们雄三是一样的。他预计2030年的时候，他这个要到达5马赫，然后射程好比说到1500公里。这个在中国大陆已经是遥遥落后了。中国大陆我说打船的这种超音速飞弹。
高超音速飞弹也好，中国大陆在93的时候，它的所有的飞弹叫做鹰级的啊，编号是鹰级，就是专门是打水面那个船的。在93，中国大陆出现了4款全新的鹰级15、鹰级17、鹰级19、鹰级20，通通是高超音速飞弹。那它还有一款是鹰级21，所以中国大陆现在最起码摆出来给你看的已经有5款了。中国都这个那个叫各方面线都远远超越美国现在在准备做的。全世界还有第2个国家也有一款，就是俄罗斯，它有一个锆10，所以你就知道中国大陆在高超音速这一方面的武器啊推送的能力是远远超越美国的。美国在这种叫做战术型的武器方面，现在真的需要去好好的急起直追啊。现在卡达军队要进驻到美国，现在引发争议因为现在卡达获准在美国境内的空军基地新建训练设施，供 F-15的机队进驻。那美国的防长赫格塞斯现在呢跟卡达的国防部长呢会晤时，他们一起宣布了已经达成协议了，允许在该国的这个爱达荷州一处空军基地内来新建训练设施。那赫格塞斯表示这个设施呢将驻有一支这个卡达 F-15的战机跟飞行员分队，用来强化联合训练，还有提高杀伤力，还有协同作战能力。那消息曝光之后呢，在社群媒体上面出现来自各自政治阵营的愤怒贴文，痛批等于让外国军队的基地进驻美国本土。那你要想几个月之前呢，川普还接收卡达政府制赠的豪华型就这架波音74的客机，当时也引发批评所以现在连军队都要进驻到美国了，当然引发了美国包括里面一些民怨，现在连铁粉都不买单说这个川普极右派的铁粉大都说明年不投共和党了。极右派的网红卢默他发文他说什么不认为自己会在明年的期中选举投票，从未想过会看到共和党的人把一座美国本土的军事基地交给卡达甚至呢，你这等于是在干嘛？资助恐怖主义的穆斯林让他们来杀美国人所以当地的连自己的铁粉都看不下去了。那铁粉呢，在愤怒之外呢，连美国保守的这些评论人都直接讲说震惊华府竟然还批准卡达既是纵火犯，又是消防员，又资助圣战，然后又假装成调停人，这不是共享防务目标这是共享妄想我们不是在建立和平，而是在建毁伊斯兰灾难的发射台。好，那现在呢，大家被骂成这样子之后呢，现在中东国是不是都在做表面功夫明着骂种族灭绝，暗中却跟以色列来练兵现在华油也接，包括沙烏地，包括卡达的双面外交里面包括说什么私底下都在扩大跟以色列军方的合作。那里面还显示说，今年一月美军曾经在这些这个包括这个地方来自于沙烏地还有卡达的军官举办了如何侦测摧毁地下隧道的训练过程。那这个正是哈马斯在加沙以对抗以军的关键战术。我觉得等于也被反噬了吗？那现在呢，以哈停战，现在美国官员在拍川普的马屁现在加沙和平会议13号登场了，川普跟埃及总统主持，将近20国的领袖都要出席，包括英国，包括意大利，包括西班牙，还有法国都要出席了。可是白宫的夸夸群又再度上线了，大家包括卢比欧跟赫格塞斯在接力擦鞋，在捧川普的马屁一起看看画面。I don't know if one day perhaps the entire story will be told about the events of yesterday, but suffice it to say, it's not an exaggeration that none of it would have been possible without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being involved. The President had some extraordinary phone calls and meetings. That required, I think it will go down as a historic moment in the history of our country and something our country should be very proud of. 讲到连川普都笑出来了这个马屁会不会拍得太大了所以到底怎么拍马屁呢？大家心知肚明。那现在呢，以巴达现在首度进入了这个停火协议王毅，我看一下中方态度是什么？现在中方3点呼吁履行8人制8。王毅表示中方欢迎一切恢复和平还有挽救生命的努力。加沙人道走廊灾难是21世纪的污点，人类的良知必须要得到唤醒。好，先请教杨老师，杨老师怎么看？现在连卡达驻军都到美国去了。
我觉得美国这招很厉害啊，很厉害啊！你不觉得吗？是，你买我的武器，然后呢送到我这边训练，我还可以教你，我还洗脑你，然后你要自己付你的这些设备。是，等你不做的时候，你还卖给我，当然不会，我就留下来了。高招了，这是高招啊！但他为什么这么做呢？卡达在中东是很特殊的，它有美国在中东最大的空军基地。是，卡达送给川普最大的这个波音747。卡达在9月9号，居然有美国最大的空军基地，自己也买了一大堆美国的武器，然后呢，被以色列飞了1600公里，发射飞弹打到他的首都多哈的市郊的哈马斯的建筑。完全不知道，全中东翻起来了。是，怎么会呢？原来我买你美国的武器有后门，通通被你关掉了，雷达看不到，你美国的基地也装作没看见。所以呢，你就看到几天之后啊，沙烏地阿拉伯隔壁的沙烏地阿拉伯沙特就和巴基斯坦签了一个军事协议，也就是巴基斯坦的核子武器的核子保护伞延伸到沙烏地阿拉伯来。他就怕被以色列打。美国现在发现到了，保以色列当然是美国现在全心全力要做的，是，但是你为了以色列而失去整个中东，这个可能划不来。所以他现在在各方的再去整个去安抚卡达的这个角色，的让他这么做。那但是卡达也很容易被摸头，这样他就满意了。所以呢，至于川粉还有共和党的反对，那就显现出一个美国社会很深层的一个层面，那就是文明冲突。文明冲突，因为他们真的认为这些都是支持恐怖主义的。从911开始到现在，这些来自于中东的穆斯林国家，他要不然就资助，要不然就是恐怖主义分子。那这个是所谓杭廷顿所讲的文明的冲突，未来不是国家之间战争，而是所谓的文明跟文明，是西方文明跟儒家文明，西方文明和中东穆斯林这两大。而他认为中国跟穆斯林会结合，虽然我们现在还没看到，可是呢，有这个方向。可是他们就觉得这样子的一个代表的是不可思议，怎么可以让我们美国境内有外国的军队的基地驻扎？那我刚刚讲过，美国在全世界有750个军事基地，是，而且现在都是别人付费。所以现在别人付费到你里面来做一个设施，那不真的严格而言不叫做基地，那叫做设施，而且是卡达自己付费，反正卡达有钱嘛。对，有钱啊。对，卡达也大概参加那个 OpenAI 的那个 Stargate 卡达的主权基金大概也是上千亿美金。是，所以这个有人付费为什么不接受？文明冲突反而显现出比较真诚的，就是美国的这些一般的共和党人他认为西方就美国跟中国、美国跟穆斯林最后是会走向冲突的。而最后讲到加沙的问题的话，其实千万不要忘记，加沙一直在进行一个种族灭绝大屠杀，超过7万人死亡，这是联合国的人权委员会亲自认定的。是，而且他也针对内塔尼亚胡在做通缉。所以呢，这就是现在显现出在中东地区美国的军事仍然是独霸，而这些中东的穆斯林国家不可能去抗拒它。一方面也是为自己的政权因为大多数穆斯林国家这边其实大概就是卡达有一个国会，它也国会是橡皮图章，但它有选举，其他国家都没有选举。而且伊朗有一个这总统选举比较接近是真正的选举。那所以呢，其实你就看到在中东地区因为俄罗斯在就是俄乌战争当中慢慢的军力移向就是欧洲，然后呢在中东地区大不如前，而中国的影响力在这边缓慢的进入，但我讲的是军事层面。可是你看到在军武以及相关的训练上以及采购上面，其实从沙特到伊朗，那甚至到卡达就开始在购买中国的军武，可是目前比较停留在军武层面，而不是在军事的联盟或者是军事基地。中国在这边只有东非的吉布地有一个就是军事基地，但那个是反海盗的，因为旁边还有日本跟美国的，所以严格而言这边就变成一个
中东地区政治权力的现实，那就是美国在这边还是军事的霸权。那因此呢，加沙的问题只有持续的看到屠杀，希望这一次的能够得到一个解决，至少让这个屠杀能以暂缓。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后来继续讨论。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罗哲，请教左教授怎么看加沙走廊情况？好，加沙走廊的情况，现在当然上让很多人都松一口气，也很开心。就总算，现在这个估计有超过18万的这个巴勒斯坦人回到了他们的这个家园。然后呢，大概400到600辆的这个卡车，输送这个援助的物资进入了这个加沙走廊。是，那这个当然就是准备，已经正式开始了这个停火协议。当然，最关键的一天就在礼拜一，因为现在哈马斯已经同意要释放这20位还生还的这个人质，就全部的人质哈。这是第一次哈马斯公开承认，就是说他们还有20位人质在手上。那这个释放其实不只有这20位生还的，还有28位已经去世的，他们的遗体也要交还。那这个可能会花比较长的时间。那当然，现在就是说，川普当然很高兴，就是说他成就了一件大事，这的确是我认为当然这个川普是应该受到肯定的，在这件事情上。是，但是这件事情当然不会终结于此，因为核心是在于第二阶段，就从星期二开始的这个关于加沙走廊未来由谁来管理的事情。那以色列是反对巴勒斯坦自治政府来接手的。那但是呢，这个像沙烏地阿拉伯或其他的阿拉伯国家，卡达甚至埃及啊、土耳其，他们还是希望有一个巴勒斯坦自己的政府。来去管理，他们只是暂时去做这个管理是可以的，因为这未来还牵涉到这个庞大的这个重建的经费，以及它实际上的治安的维护，所以现在就出来了一个让大家觉得会打一个问号的事情是什么？因为很多巴勒斯坦人要回到加沙走廊，他们原来的家园，所以就要维护它的交通动线。哈马斯的这个士兵又出来了，这是他当然是警察了，但是原来认为说这些人已经都被打垮了，都不见了，现在重新都出来维护这个治安，来这个管理交通，所以未来他们因为在下一阶段他们是要完全解除武装，然后离开加沙走廊，那这个要怎么去落实？因为谁要去负责去解决，是确保他们这个解除武装，还有确保他们离开加沙，因为现在以色列的部队要同时向后撤啊。以色列部队向后撤，哈马斯的部队要向外撤，那到底谁确保哈马斯会走呢？那所以当然这里头又涉及到纳坦雅胡的态度。所以你看这次库什纳啊，这个还有这个威克夫他们去以色列演讲，一提到纳坦雅胡，群众就嘘声一片，大家就是对纳坦雅胡非常反感。所以纳坦雅胡能不能确保，能不能去让这个协议能够如实的执行？最后能够完成让以色列撤出来，我觉得这个还有待于礼拜一之后的情势才知道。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罗哲，来请教一下舰长，怎么看卡达现在直接到美国去了？首先，大家可能不太了解卡达的地理环境，它其实跟我们这附近的一个国家新加坡是很类似的。第一，它的面积非常的小；第二，它附近的环境很复杂。是，新加坡前面就有一个马六甲海峡，是一个很频繁穿越的，旁边有这个国家、那个国家等等。大家去看卡达那里啊，卡达也非常的小，附近比新加坡还要复杂，它前面就是红海。那个所有的那个运油往来，然后隔着红海不是很远的对面就是伊朗，你就知道那附近有多复杂。那我问你，如果卡达今天要训练空军，他怎么训练？他没地方训练呐，他飞起来就到了，可能训练到别的国家去了，飞不远了哈。对啊，我们台湾左边有个台湾海峡这么远，右边整个是东海，你知道吗？像台湾训练空军绝没问题，卡达有问题，新加坡也有问题，所以新加坡早就在美国已经租了一块地做他们自己的训练。卡达是照着新加坡这个东西去做而已。刚刚其实杨老师有说过，其实这些是文化的一些东西，你知道？如果新加坡去，你为什么不反对？为什么卡达你们就反对了呢？而且反对还这么厉害？